刚刚那是花枝丸呢。一千两个啦，哎。啊，桃子下八几分五了不？啊？下八留一份啊！我刚刚跟你讲啊，还没哈？没有啊。有，我跟你讲。哪有？有了。好，留一下。花枝丸。本来要破皮，有来三只500块了，我放回来哟。我要放回去啊，来接来，吃香啊。鲑鱼，鲑鱼糖没有，没有了。来，我拔下来，来，等我好。2500，来，那包花枝丸留一下。三级帮老黑包回去玩去。后面还有。先留啦。鲑鱼啊，细节我包了。好，坤信，平和的花枝丸帮你留了。坤信要八剥皮鱼啊，好。1000啊。你被几分了？我八，我八哈。我八。哎，我八，来我八先找你。加蜂蜜豆一份鲑鱼，好。来，蛋姐招你，好。好，去招你啊。好，好，好。你好一点了哈。你好一点。来，再过几个。那两个鲑鱼吧。来，老结婚。鲑鱼过来买不？等我。三七八婆要个帮我老婆把个姐妹提。哦，到底会不会来拿、啊？好，坤进，剥皮帮你留了。会不会来拿、啊？会不会来拿、啊？会啦。这里有，这里有。哦，这里。给你们放鱼哈。老弟来，我爸过来。谁拿？天哪！给我爸。你也钱？你也钱？你那个也钱的嘛？吼。哦，阿爹嘞，我爸，还有我爸了哈，家风没老清哟，太糟了哈，今天我爸呀，今天我爸，来我爸先找你。这1000按摩要分两袋，你也没提着吧？这么会飞？太宅。来，来，第一分，第二分，你要500，500，他直接给我借500，你手伸出去就好了，不用 Q， 不用 Q， 没关系。Thank you.
我就好了，好吧？好，你等我就好。来，老子清。啊，昆汀的鲍鱼有理哦，葱抓饼等一下哈。够人来无？我好。好，家凤帮你留了哈。给我来。对，几多？哎，一六片。我啊，石木鱼皮五包哟，我处理。第三次我五包赔钱，五包了。哎，来谁要我的啦？来几千嘛？鱼皮几千？这个是什么鱼？不会杀八二不？没有。那有虾子吗？虾子一定有。河虾。看不？河虾，河虾，河虾。大只细只。大只的。好，等我一下，白带鱼卖一下来。白带鱼二那有人来无？来，买三百条来，两袋、四袋、六袋，还是八袋？三百块一袋过来，三百块上来。还有五百好吧？五百下来。好，谢谢。谢谢收啊。
小虾，小虾，小虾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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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不啊，带你到了。来，先要杀啥羊？我放，再我放。等一下，沙茶羊哦，好，我看看够不够留五百哦。刚刚谁说要五百？上百块。来，够沙茶羊不？有啊，那纯粹要节能吧。羊肉先卖，羊肉两百。来，留下来。来，羊肉。来个小虾哦。来啊，沙茶牛有人来不？500。牛五百是牛五百，都一样意思啊，牛跟牛都一样啊。是。阿弟老弟，来，走。整包虾仁。阿哥来卖不？牛肉。今天没猪背。我还好。来，小虾来，500。虾苗。金汤油，鲍鱼没有了，没有了啊！剩金汤，妙鱼剩金汤，光金汤而已。秀兰，你的沙茶牛500有留哈，剥皮鱼先有留，啊，供完了你好。有没有香煎猪肉的？来沙雕，300块。做保全说到这个，我上次看到一个保全也厉害，那个一边做保全一边做代练，自己开代练工。那一天我看到他六只手机，两台电脑，两台都不能。有一把身份来啊，来这边三分。来第一份。第二份，还一份啊！哦，三份，三分，
对，有些可以，有些不行。我上次看到那个可以，他就用一块他就开六只手机，两台都不可再待电。哎、欸，不错呢，一边当保全，还一边兼再兼一份工作，收入满档。谢谢。还有人要吗？来三份，来三份找四百。哦哦哦。看一看。附近有机车停车场吗？有啊，后面就可以停了。先要好要加了，我要跑出来。可以可以加。够。什么叫做代管？不懂。代管而已。好，拜拜。不用换。啊，过来，三弟，三百。谢谢啊。算工地就对了，不要紧。来，电梯牌。三百。董美凤，你等一下啊。三百十六个。太，你现在才丢讯息，要等一下啊。太差了。做起来，好好了解。算是住户还不多，就对了。要不要卖了？要不要点高的那种？啊？没有。哎，刚才有诶，我不怕我输哦。个人还无靠，诶，几对牌。剥皮鱼好像。还有这几份。好，最大袋子，赶快去。